好開心，呢首歌好快樂。好久冇唱粵語歌，呢首歌一半是粵語歌，一半是普通話。考試係我160，好開心。呢首歌嘅原創就黃可兒，我覺得 he's 好可愛 ，very cute。當初的你，彷彿是天注地，隨人隨大風吹，大風吹，一直吹，漆黑中失去那無淚，那烈水，隨人那往事風中風裏。當初的你，曾記得我的那個誰？當初的你，彷彿是天注地，隨人隨大風吹，大風吹，一直吹，漆黑中失去那夢裏那烈水，隨人那往事風中風裏。當初的你，曾記得我的那個誰？衝起風中輕去，當初的你，彷彿是天注地，隨人隨大風吹，大風吹，一直吹，漆黑中失去那無淚，那淚水，就任那往事消失風裏。當初的你，曾記得我的那個誰？曾記得我的那個誰？闭着的小伙伴，你们有没有吃过饭？今天我不加饭，来到鱼市玩一玩。好的，清明，清明时下白素贞，不知情团团团团。耶，我也算是去过 B 站扫过楼的 Yellow Zero 了。我觉得我的这个精气神得到了升华。非常感动，那天有那么多笔直的小伙伴来欢迎我，和我相聚了，短暂的玩耍了一段时光，美好时光。我觉得 B 站大楼真的 very 拉风。那个打游戏的地方、吃饭的地方和有那个两人房的那个猫房，那个猫叫什么名字？Sorry， 鱼的记忆。然后还有好多狗狗，真的好感动。据说还有蜥蜴和可以上班可以带蜥蜴、带昆虫、带所有的动物来，我真的觉得太有爱了。我觉得可以在 B 站上班是光宗耀祖的事情。那天从 B 站回来也带了很多，顺手来带了很多东西。B 站这个单位给我发了一个盲盒，我到现在还没开，因为我想
现场来猜这种猜礼物的感觉。这个盲盒叫做蛋蛋魔法师，蛋蛋还是弹弹，然后好像很可爱的样子哦。里面到底是什么呢？有可能有飞机头、大小姐头、丸子头、西瓜头、绅士头、双马尾。警告哦，这个叫做 BB 小电视弹力哦，所以是弹力球魔法师系列盲盒。好，这里要拆的，假装很温柔的感觉，不要让大家发现我是一个野蛮的小女孩。哼，你们有吗？会不会其实每个小伙伴都有？我拿到它已经是晚的时间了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哦，衣服的，单位给我发的礼物有点分量哦。哦，软软的呀。哦，我想说，我去到 B 站的一切都很完美，但是有一个小小的遗憾跟一个小小的意见，就是我在 B 站没有发现可以洗澡的地方，没有可以让 Yellow Zero 让比较的小伙伴在浴室唱歌的地方，对，有些遗憾。希望下次去的时候有浴室，这样的话员工们就可以洗完澡再回家就可以节约用水。怎么拆呢？上剪刀。Let's go， 这个当法师也挺好看的，这样子。耶！吹呀吹呀，这风吹。把它剪好一点，说不定还可以给 Yellow Zero 当一个道具。哇，这很可爱呢，这可以当一个绑在头发上的东西，是不是？是不是 ？Right？ It's very 像一个很有未来感的发饰啊！你们看，对不对？就是这么的 fashion。等一下，我再把这个弄掉，就剪2条就可以了，就节约了那个橡皮筋的钱了。橡皮筋是最容易掉的东西，你们有没有觉得？有没有觉得橡皮筋是最容易掉的东西？我买10包掉10包，总是到后面就一根也找不到。Yellow Zero今天涂了一个绿色的眼影，搭配我这个碎花小睡衣，有没有 very 的 fashion？吹呀吹呀，这风吹。今天不仅有拆盲盒的环节，还有原创饮料。哈，今天这个原创饮料告诉你厉害，等一下跟你们讲，是不是很快？是不是跟我这个 necklace very 的搭配，这种银的感觉？今天是不是没有公主切了？今天是公主肩，因为我把它扎起来了，看起来很尖。见证奇迹时刻，哇 ，Great hair， 它是谁啊？它是软软的。灰软软，这个是灰色头发的奶奶，灰奶奶电视机。他是谁啊？哦，他是绅士头啊。哦，这个可以的，耶！所以 Yellow Zero 抽到了绅士头，那集齐上面的6个就可以召唤神龙难当金面条，金项链的念头永远不会放弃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来，今天请你跟我的树懒宝宝一起来欣赏我唱歌吧，对吧？好的，谢谢单位给我发的盲盒，他们还给我发了个包，就是那个透明的，我准备下次拎出去自己 DIY 一下，我真的很开心收到单位的礼物。好的，今天 Yellow Zero 调制出了一款非常适合清明时节的饮料，是什么呢？这个饮料是这个样子的，先来观赏一下。这个饮料是用烘的蜜和智慧之葱缠绕，这一定要缠绕成这个杯子，然后再取一滴从天上掉下来的水，念一下咒语，它就会掉下来。滴滴就咕啷个么，滴滴就咕啷个么掉，看到吗？滴滴就咕啷个么，滴滴就咕啷个么，滴滴就咕啷个么掉。对，只有 Yellow Zero 才能调制出这款烘的蜜和智慧之葱，就是拿葱把杯的脖子绕起来。就是妈妈烧菜多下来的葱，它叫智慧之葱。因为如果你把它丢掉，就很蠢很浪费；但是你把它2次利用，就很有智慧，所以叫做智慧之葱。缠绕这个杯子，然后再取一滴滴滴就咕噜什么天上掉下来的水，就是叫做取一杯天上水。